风云风雨这一期要到台北市大安森林公园里面看花，看什么花？看杜鹃花，还有非常吸睛的绣球花。废话不多说 ，Let's go！ 春暖花开，赏花要趁早。但是大安森林公园里面的杜鹃不止开花，根本是爆棚。满园春色啊，白色的、红色的、粉红的、红白相间的，整个是姹紫嫣红，整条路上都是花。红色的杜鹃美得无话可说，真是杜鹃气血啊！杜鹃花的花期是每年的3月到6月，其中3月更是集中盛开的时候。而且杜鹃花是台北市的市花，3月想要追花，想要追花海，不必跑太远，在台北市的大安森林公园就可以享受得到。除了有美丽的杜鹃花，绣球花，峰哥认为更是这一次花展最吸引人的亮点。所谓树大便是美，这一次的绣球花总共有2000多盆呐，真的是树大便是美。好大的绣球花啊！你看我的手掌，哇，超过20公分。这个绣球花真是够大的。绣球花的花朵虽然很巨大，但是绣球花却非常的低矮。不过主办单位很贴心，在低矮的绣球花旁边放了矮板凳，方便游客可以坐下来和它拍照。这边的游客非常多，你可以看到，才一会儿功夫，刚刚空下来的椅子，马上就有游客坐下来了。你们不要动这个，动前脚，然后一锤。嘿嘿，趁着人流的空档，我也坐下来偷偷拍照。只是嘿嘿，人比花丑，我承认啦，嘿嘿嘿。除了美丽的杜鹃花和硕大的绣球花，主办单位还很贴心地布置了很多漂亮的花卉以及玩偶，放在公园里面，让游客可以尽情地拍照，取得美景。大安森林公园里，除了看花草树木，森林里面的生态池也很值得逛一逛。里面的白鹭鸶和夜鹭已经成为这里的常客了。树梢头和池塘边就是他们的家。除了会飞的禽鸟、白鹭鸶和暗红鹪之外，
大安森林公园里面还有不怕人的松鼠。松鼠看到人会主动的跑过来，它们以为我们要喂食，但是这其实是被禁止的。禁止在公园里喂食禽鸟以及野生动物，但是这里的松鼠好像已经很习惯人类的喂食，吃人类的食物，所以看到人都不会怕。好的，不管大安森林公园里的松鼠怕不怕人，我都得跟他们说拜拜了。而在看完美丽的杜鹃和绣球花之后，我也得跟公园说再见了。不过我要提醒观众的是，2023年台北杜鹃花节只展出到3月31号，时间在倒数计时咯。花儿在盛开，赏花大家得趁早啊，不要辜负了好时光。这一期的风言风语就先到这里，喜欢的话请按赞、订阅并分享，拜拜喽，我们下回见。